青苔哈格比外围云系影响台湾，高雄梓官区的鹅阿寮外海出现水溶卷，民众看到这难得景象真的很惊讶。南部地区二号下午受到哈格比影响开始降雨，屏东出现明显雨势，但没想到一棵路树承受不住大雨，连根拔起倾倒，还压到路边修理车。是雨下很大日。对呀、啊，哎，我也找好。哇，谁看而已啊？刚刚嘛好。修理车引擎盖被砸凹，屋子的遮雨棚玻璃也被砸碎，所幸没有人受伤。哈格比台风虽然没有直接侵台，但后续降雨威力，气象局也发布最新台风动态。它最接近台湾的时间点呢，会是在明天的清晨到白天这段时间。因此，在明天的清晨到白天的时候呢，台湾的在桃园以北，还有基隆北海岸以及东北角这一带呢，风雨的状况可能会比较大。因为适逢上班期间，虽然没有发布陆上台风警报，大家还是要特别的注意。等一下就尽快离去这样子。浪高达标，海巡人员吹哨劝离游客，青苔哈格比步步逼近，甚至强度更增加，恐怕会出现9到11级阵风。发布的大雨特报，特报的范围呢，就是包含在桃园以北跟南高屏的部分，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有局部大雨发生的趋势。哈格比台风路径二号清晨发布海上警报，虽然目前还没有发布陆上警报，但预估二号晚上到三号早上最靠近台湾，降雨情况也会最明显。适逢大潮期间，提醒民众沿海和低洼地区还是得严防淹水灾情。记者台北高雄综合报道。